陈伟霆讲述自己曾遇到飞机事故，这也太恐怖了吧！我有一次在巴黎起飞，飞了大概2-3个小时，听到机长一直说一个编号，然后呢，我看到那些空姐呢，就很快跑到那个机长室，又很快跑回去。突然间，这一边的朋友指着我的窗口说：“啊，就这样喊。”然后空姐一看说：“哦，没事，是排油，在引擎那一边会喷很多油出来。”突然间飞机这样走，很大一个拐弯，第一次觉得我要没了。一瞬间，全部人都突然间瞬间安静下来，飞机坠平了。结果下降到巴黎旁边的一个飞机场，没有下降，在这个机场上面我看到下面全部消防车，看到特警的车，起码加起来20多30台车在下面。飞机里面等了2个小时。后来我们每个人出去就检查，过了一段时间就放你走。后来才知道发生什么事，飞机有炸弹。就是他起飞的时候，有人报警飞机上有炸弹。